那这个是我刚刚已经输出好的，有没有发现有光影变化？对，这样看你就会比较清楚两者的差别。好，它也可以输出晚上的，啊，也可以输出晚上的。那我们看一下，这里呢，我刚刚打开的，有没有？那因为这边没有我设定的字型啊，所以变成细明体，好，变成细明体。所以你看我们在这边有没有把学校的放进来？这个是我在云端连上就有分享了，所以你可以用开启旧档。你有没有发现我现在已经开了两个？所以你第二个、第三个，只要你电脑跑得动，你是可以开多个的。那这个啊，你打开了之后，如果你用的是我的那个虚拟摄影的背景，你可以发现呢，在这边其实有一台摄影机。我往下有没有看到有一台摄影机？这一台摄影机你也可以在下面操作。因为我们刚刚讲过 O B 那个实用 3D，糟糕，现在一直讲 OBS，实用 3D 呢，它其实你在下面操作的 3D 部分都只是看而已，所以我在这里滑鼠前期转弯，有没有发现就等于同在上面转弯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可以自己选择你喜欢的角落。那我要后退怎么办？滚轮往后退，有没有摄影机就后退了？所以这个呢，在我们实用 3D 里面，把它称作所谓的虚拟观视模式。也就是你有一台摄影机，可以自己进到你想要看的位置直接看，但是一般预设进去都在哪里？叫秒看模式。各位知道什么叫秒看模式？大概就是30度到45度角，好像小秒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这样子就没有摄影机，就是你就自己在这边，有没有自由转？编辑的时候这样比较方便。你一样滚轮往后退，有没有就后退了？糟糕，打开盖子之后就觉得 一点都不好看。好，所以呢，你按右键就可以切换，有没有回来了？编辑的时候你可以用这个叫秒看模式，会比较方便。好，那我们来看，哎，这个地板或墙壁不喜欢怎么办？点两下，咚咚。啊，拍谁？我点到桌子，点两下地板，咚咚。有没有看到一个叫做纹理？所以你就来这里按一下。那这个软体有一个很大的好处，就是我们的那个中文化的作者。有一个李先生哈、哦，他本身就是室内设计师，所以其实他当初在中文化的时候，他有帮我们建了非常多台湾常用的这些，就是他们建筑界常用的这些背景。那你除了用这样直接找以外，也可以怎么样？用搜寻的，比如说你要石头，你可以直接用关键字哈、哦。有没有发现有很多石头跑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找到喜欢的就给它按下去啦，有没有就变了？因为其实真正的 3D 也是贴材质啊，你这样会不会觉得？那墙壁怎么办？都动，但是墙壁有分外面跟里面，什么叫？因为本来墙壁就分两边啊，你不能这样拿，转过来是另外一边啊，啊，因为这边人家没看到，我就不用做啊。这样有偷懒了哈，所以我就点两下，然后你看我的这个墙壁呢，其实是右边的墙，有没有？所以你不喜欢这个墙，你就点它一下。好，我来找找木头吧，木。好，我们找找看，木地板，有没有木地板的？也可以拿来，不一定地板才能够做那个嘛。好，这个好，这个好了，按确定，这样有没有比较小木屋的感觉？可以嘛？哈，请问 Office 里面你有没有用过那一支扫把？Office 有一个叫复制格式，是叫扫把。这里能不能复制格式？当然可以，你可以 Ctrl 加 C，有没有复制？但是呢，我现在还有一面墙，还有另外一面墙，我就按什么？按 Shift，有没有两面墙选到了？但是我不是直接贴上，它有贴上的时候有没有叫式样？也就是说，我不是真的要贴一个墙壁，这样有没有比较快一点？这样是不是都贴好了？哎，都贴好了啊！这里应该换一下吧。电视上应该要播你喜欢的嘛。电视上可不可以换？当然可以喽。模型模型，点到这台电视，噔噔。我们刚刚都是直接用纹理，但是因为这个模型呢，我们要的是不是只要换谁？是不是那个电视里面的内容？外框不用换嘛。你如果直接用纹理，就变成全部电视所有的都一起换。但是我现在就点一下材质，你看有没有 Screen TV？所以你想要看卡通的吗？
还是你要看哪一个，你就把你的图找好。你看我来这边，找一下，我们看一下那个图片。哎，你们要看什么卡通的？这么大的没有在看卡通的，还是看什么影集的？有吗？没有的，我就只好以小朋友角度来看哦。我们只好找小丸子喽，可以吗？好吧，就来播一下小丸子啦，他们全家的，我就这一张，好，按右键，我就把它存下来。好，我放在下载这边，OK。现在呢，我回到这边来，这个要换，剪掉纹理，可是里面是没有我们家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自己插入就好了，插入，你就找到那一张，丢进来，这样可以吗？有没有进来了？但是一个比较重要的，你要知道什么？你们家的电视多大，好吗？我家电视是300公分，所以我当然的图要跟它一样大。所以我点这边插入的时候呢，我们家的图也要有没有预设是20公分，很短，所以它会变成像贴纸一样，有没有拼贴出来？300公分，完成，完成，也没有换电视了，有哈。所以你知道，如果你的床要换 Hello Kitty 的棉被要怎么换的吧？你有没有发现，以前如果你不是你真的学标准的 3D，你要做到这些有没有点困难？但是我们现在只有半个小时不到哦，我们还有10分钟哦，有没有简单？是不是都换好了？所以我才跟你讲说，现在工具有没有越来越单纯了？所谓的单纯，就是我们的工具越来越方便之后，以前是不得已，因为我们没有好的工具，你就会要必须要去学习工具怎么用啊。但是当你的工具越来越简单之后，你要想的是我要怎么去做我要的内容啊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是不是就越来越方便？那你如果觉得这些模型不够，左手边，我刚刚讲的，我用的这个免安装版，就是因为我帮你找了更多，所以如果你在这边。你也可以找，哎，比如说这里有户外的，你想要室内放一棵树，随便你啊，你就丢进来，但是不是丢在 3D 哦，我们讲过 3D 只有什么看而已嘛，对不对？你就丢在 2D 的地方，有没有长一棵树了？很快，对不对？但是这样会穿过天花板的，没有弄，缩小，那你要怎么缩小？你看我们在这里，有没有发现它外面有四个不同的图示，放在中间是移动。但是平常如果你要等比例缩放的话，我通常不建议直接从这边直接缩放，因为这样是非等比例，所以我会建议你点两下，兜兜，有没有在这边有一个叫维持比例勾起来？这样子的话呢，我缩小，比如说这棵树我就150公分就好。现在按下确定，有没有就缩小了？这样是等比例的缩放，好，等比例的时候记得要先勾起来，好，120好了。这样有没有进来了？那么如果你上面要加个装饰啊，你可以找找看其他的办公室杂物，好像没有。如果找不到你的，没关系，你用全部。有没有发现一个搜寻？哎，你可以找找，好，比如说，哎，我想要有一个圣诞树啊，还是一些装饰的东西，你就可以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你想要的。这样清楚了吗？那么桌子。椅子可不可以换？当然可以。好，所以你在这边，你看我们在起居室有没有很多不同的沙发，自己丢出来。这样有没有看到不同的沙发？对不对？请问这个可不可以换？可以啊，你要换 Hello Kitty 的就自己换啊，在这边不用钱。好，那一样的，如果呢你想要还要养一只人，就不要乱养，养宠物就好。丢出来，那丢出来，你看预设有没有刚好坐在地上，对不对？请问哪个上来？可以啦，你不要忘记你这是 3D 哦。你来看这里，我把这里放大一点点。除了旋转没问题，缩放高度以外，有没有发现这里有一个这个？有没有？这个叫悬空高度。按着，有没有觉得兔子起来了？因为他要坐到后面去嘛，
这样了解吧，因为你是 3D 的啊，记得要会不同角度看好吗？浮起来了，这样有灵异事件，好，赶快坐下来。这样有没有？这样有感觉的哈，不要忘记哦，这个还不是最高品质哦。所以等一下我们要输出的时候就按这里，对不对？你预设是在这边比较低品质，我拉到最高品质之后，这个还可以指定哪一天什么时间，因为不同的时间光线不一样，它还可以指定纬度。所以如果你做太阳能的，像我们家以前那个要评估一下能不能装太阳能，因为要看那个方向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就可以，因为它上面你注意看一下，上面这里有一个指北针，最上面这边，哦，我把它变比较大的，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指北针？因为这个指北针是可以按的，有没有可以设定你自己的纬度？不同纬度光线的方向就不一样，好，就不一样。所以当你做最高品质的时候，你可以直接指定。那最后呢，如果你是晚上，有没有变月亮？如果你是这样子按下开始，这个我先缩小一点，假设你是这样子，它会输出很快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没有灯的话，里面是一片漆黑。Hey, 所以呢，我们在这里面其实是有灯的哦。你看有没有一个叫做灯具，对不对？它有两种，一个就是真正有实体的灯，一个就是只有光亮而已，没有那个灯具。这样清楚了。那我现在里面其实这里有啦，这里有没有灯？所以我这样做的时候，它上面其实还是有看到，有没有？了解了。这样会的哈、哦。所以你看，小丸子的电池已经出来了。这样输出好了，你就按储存就可以了。那动画也是一样，从上面。好，当然这个专案档，如果各位需要的话，你就可以把它另存起来，下次就可以继续打开再编辑。所以我后面比较赶一点，我就没有让各位操作。但是你看过我这样说明，应该会发现这个软体难不难？不难哈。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的，可以到部落格，或者是你去找一下我们的使用三那个。OneNote 上面，其实你在发现里面这边呢、啊，都是所谓的免费的，就是开放的，好，开放的。你到群组里面，你就会看到我有一些像最近在国小上的，这里就有。那录影片我有留在里面，跟我们现在上法是一样的。OK。